好，我们再看讲义。那这个忍辱呢？啊，这个修持悲观呢、啊？永嘉大师正道哥他讲啊，啊，他说从他棒，任他飞，把火烧天，啊，徒自疲呀、啊。我闻恰似饮甘露，消融顿入不思议。观恶言是功德，此则成无善知识。就是从他谤人家毁谤我们呐、啊，啊，批评我们呐、啊，啊，把火烧天徒自比啊，就是我们生嗔恨心，啊，一把怒火呢，啊，自己很疲劳啊，你把它转成甘露，啊，观恶言是功德，啊，那这样变成我们的善知识，不应善伴起冤亲呐、啊，何表无生发忍迹。如果没有因为呢这些逆因缘呐、啊，我们怎么有办法去修这个无我观呐、啊、无生观呐、啊？啊，所以这个《法华经》里面常不轻菩萨、啊，人家打他骂他，童子呢拿石头打他，他都不敢轻视他，还礼拜他说汝等当皆作佛啊！啊，所以佛当呢这个忍辱先忍呢，啊，《金刚经》讲啊，割力王割解。就忍入身先忍的身体的时候啊，啊，他割解身体的时候啊，忍入先忍都不生嗔恨心。这个事实上呢，这个先忍根本没有去引诱你的妃子啊，这些女人她跑过来好奇心呢，看着这个先忍。这国王呢就嫉妒了，就把他断手断脚了，就伤害人家了啊！所以这个是不对的事情了。可是佛呢，在因地当中呢，他能够把这个逆因缘呢转成无生法忍的力量啊！说我真的不会嗔恨你，我以后成道第一个先度你。所以那个国王就是啊，这个脚成辱啦 啊，所以我们呢，反而从这边来去修这个观呢，得到功德啊，所以我们能够啊忍呐 啊，所以我们说呢，嗔是心中火啊，啊，能烧功德林呐、啊，有时候一时气愤呢。啊，本来两个是好朋友呢，一时气愤呢，三言两语呢就变成仇人了，啊，好，所以这个是要修观的啊，要修观的啊，所以这个遇到恶劣的人呢，啊，四十二章经里面也教我们呐、啊，这个恶人呢害贤人呢，好像仰天吐痰呢，吐痰这样。这个唾不自天呢、啊，还从己堕啊！你仰天呢，对吐痰呢，那还是自己吐到自己呀、啊！啊，所以这个逆风飘尘呐、啊，不自比啊，还愤己身呐、啊！啊，所以人家送我们的礼物啊，是不好的，你何必接受呢？所以佛讲啊。啊，遇到这个外道呢，骂他啦，毁辱他啦，佛呢说呢，你送给我礼物，我不接受，那怎么办呢？外道说，那就只好拿回家啊。哦，对呀、啊，啊，所以你骂我呢，侮辱我的话，我都没有接受，那些话你都自己拿回去自己用吧。啊，所以我们伤害人家或是别人呢，毁谤毁辱我们的话。不要再生出生恨心了、啊，或者人家怀疑我们做了什么事情啊，不用再计较他了、啊，啊，所以我们这个五代的粮草的布袋和尚啊，弥勒菩萨 啊,
啊，在奉化县呢，啊，行脚呢，这些化度人家的时候呢，啊，这个笑口大常开呀、啊，啊，大度人能容啊，啊，这个弥勒佛呢，啊，他就讲啊，有人骂老拙，老拙只说好啊，好啊，你骂就随你骂嘛。有人唾老拙，留他自干了啊！你吐痰给我呢，脸上呢，我也不会擦干呐、啊，啊，因为擦干了就对你很没有礼貌了，啊，所以我说让他自己干掉，啊，有人打老拙啊，老拙自睡倒，你打我啊，打到痛了我就睡一下就好了，他也省力气，我也少烦恼啊。啊，所以笑口常开，大度人容，这个是呢，那种宽容的度量啊，啊，能够化掉这些仇恨呢、啊。这是我们南众啊，啊，我们南众呢最需要学的啊，我们南众出家都是硬脾气的才会出家啦，啊，牛脾气呀、啊，啊，那不知道多少收牛啦。啊，一言不合啊，一事不合呢，慢慢就生出呢啊这个脾气出来了，所以要学这个宽容，学这个忍辱了、啊，啊，学这个忍辱、啊，所以这个忍之为德呢，持戒苦恨所不能及啊，啊，就是要能够这样子啊，所以这个。所以我们看丙三啊，24页丙三，一切是地论卷十二本地分菩萨地论有忍入度的五种心的观想法啊，这在唯识论了啊，我们先讲这个唯识论的三种忍，第一个叫做耐冤害忍。第二个叫做安受苦忍，第三叫地察法忍，这跟前面这个23页这边的这三种呢，啊，差不多的，就是耐冤害人家冤害毁谤我们，叫我们亲爱，我们能够忍。第二个是安受苦忍，这个苦呢，苦痛我们能够安心的忍受它，然后再第三，再观察它，地察它法忍。啊、哦，所以这边呢，再把它开展出来，对这三种呢，再把它开展出来。所以一切实际论上这边讲啊，第一个，对伤害者升起忍受委屈心想，想过去是我们的父母劝阻师长，他有恩德给我们，现在虽然伤害委屈我们，不应该报复，就过去眷属的恩德。啊、哦，第二，对伤害者用佛法的道理去观察，就要观察他了。啊、哦，对方因为环境外缘的关系才做这个举动，那一切众生无我相，无众生相，无受者相，本来了不可得啊。所以我们用这个体性来观察，那我必再来加受加害，或是来报复他呢，那更加苦了。第三，对伤害者用无常的道理来观察。你现在呢？啊、他那么厉，他们那么伟大，他们啊、用他的权势来伤害我们。这无常的道理呢，他到最后也会没有权势的，他的地位也会没有的。所以众生都是无常的，他必死的。最厉害的敌人，你会死啊。他多么了不起，到最后也会死啊！你何必再报复他呢？所以用无常的观法啊，在第四用苦，所以无常、苦、空、无我，这些都可以用在任何的法义上的苦。对伤害者，我们用苦地的来观察，就是众生都苦啊，一切众生都被苦苦行苦坏苦呢煎熬啊。我们应该要减轻他们的痛苦啊，你又再加上他的痛苦，那这样、就不对了，就不是行菩萨道了。
你不报复他，他也是苦啊，他更苦啊，因为他越做越糊涂啊，那何必再报复啊？他已经够苦了啊，所以我们这样思维，众生就苦了啊，他欺骗我、诈骗我来啊，或是怎么样，那就苦了啊。第五，对伤害者用慈济广设的道理去观察，就是用宽容、用慈悲心。用菩提心，我的慈悲心、菩提心呢？我要容纳一切众生啊。那对待他就像呢儿女、妻子、儿女呢这些父母一样啊。我要宽容、慈悲他们呢、啊。啊，我们刚才讲啊，因为这样呢，你转变嘛，转换呐、啊，啊，转换这种慈悲宽容的功德啊，何必呢？啊，这个坚持那个石头啊，啊，坚持那一文钱呢、啊，啊，所以这个思维啊就能够行忍辱了。我应该呢要转换成菩萨佛的那种的慈悲心呐、啊，那这样我就得到菩萨跟佛的功德啦、啊。因为我要学他们一样，我们要发菩提心啊，要跟他一样啊，所以呢。我就转换成这个心，我如果都是呢用气恨报复的心，我就跟阿修罗一样啦。那我跟他一样就变成阿修罗了呢，你要吗？所以我们当然不要啦。所以我的心呢，我就要转换，我要跟菩萨一样啊，跟呢佛一样，跟他们学。所以呢，用各种角度呢来思维啊，啊。所以这个出世间法呢，啊，这信戒布施啊，信戒呢，闻舍会啊，啊，信戒闻舍会这些正见呢，这出世间的人，你说你相信佛法，你持守戒律，你布施，你呢听闻佛法，你开发智慧，这些呢，你对佛法身呢，啊，这些都是能够呢，成就忍辱的，啊，所以。人家因为你学佛法，你有正见呢，人家来毁辱你、打骂你、恶口呢、相向啊，那这样呢，反而成就我们出世间的人啊。所以这个我们呢，要这样子呢想啊。所以这个在《瑜伽不是在这个《三生经》啊，啊，《又菩萨戒经》里面讲啊，如果。人家毁辱我们、称恨我们的是事实呢，我们就要悔过了。如果人家讲我们的不是事实，那我何必称恨呢？因为这跟我不一样啊。我是自己称恨就作恶了，何必啊？因为称恨心就是会生三恶道了。啊，所以说一切三恶都是因为我生呢产生出来的。那。我反而呢去转念了，啊，所以我们呢用种种的方法呢来对治我们的心呢、啊，这个在那个修行上呢，啊，菩萨戒呢，你我们嗔心呢，你看杀盗淫妄，嗔心要杀要打，就是这个嗔恨心呢、啊，就是不能忍住啊，所以这个。修菩萨道当中呢，最要紧的是你要慈悲，就是你不能够嗔恨。这个我们男众要特别注意的，啊，我们男众呢这种比较呢这种刚猛的性质呢，比较容易发脾气啊，啊，所以这个要一直呢提醒我们自己啊，或是恼怒嘛啊，这个我们脸色难看呐 啊。耍个脸色给人家看，所以我们互相来往的时候，彼此同山道友也是这样，你要自己去想啊，不要去互相呢啊侵害了啊。所以这个寒山拾得啊，应该说我们要背一些偈颂，你要知道吗？我说我们常常背一些偈颂来除掉我们的那些呢啊烦恼。说寒山拾得呢。这寒山问拾得啦，啊，这个唐朝呢，这个文殊普贤呐、啊，寒山就问拾得啊，啊，说世间人若谤我，
欺我、诽谤我啦、欺负我啦、辱骂我、辱我、笑我啊、嗤笑我、轻笑我、轻我、轻慢我、贱我啊、骗我、骗我的钱呐、啊，应如何对治？这个师德呢？这师德大师他就讲啊，只是忍他、让他啊，我就忍你啊、让你啊、由他、随他怎么样啊、避他、耐他、敬他，就避开他。我们刚才讲啊，哎不行，你就避开他啊，啊不要理他，敬他，不要理他。再待几年，你且看他。所以这跟前面有一些无常观都有关系的。反正我再等你几年啊，你再看他啊，他会怎么样？何必跟他呢一起计较啊？啊，所以这个很多祖师大德啊、活菩萨啊、啊经教上来都是在劝我们呢要修忍辱了啊。所以这个须菩提呢得无争三昧，忍辱第一啊。啊，他这个修空见正观的啦啊。所以这个得无争三昧，人中最为第一呢，在《金刚经》里面讲了。所以到最后，我们从这些呢无常，我从这个苦啊，从这个体性，到最后去观这个体性，宽容这个体性啊，这种宽容，然后呢慈悲，到最后去观呢这个无我，没有我相、人相、众生相这种心啊。你才有办法到最后成就忍辱仙人佛呢，因地当忍辱仙人的这种功德啊。所以从身忍、法忍，我们至少呢要观到法忍，法忍以后才有办法呢，因为逆境的那种增上缘呢，增上缘呢，我们去入这个无生法忍。因为我们常常在修观了，这个福报累积了以后呢，才习惯了啊，所以行菩萨道不是一帆风顺的啦。我们呢发起菩提心呢，我们要对治呢以前无量劫来的一些习气烦恼啊，还有各种呢我们更加以前结的恶缘呢，那它会显现出来的时候呢，我们就是要以这个忍辱呢啊来对治了。嗯，所以这个前面这几条啊啊，你看都是呢怀嫌恨心，怀呢啊这个慧恼心，这个要损恼他啊，这些都是呢啊不能够忍住的啊。好，以上呢是忍住度啊，这几条戒就讲完了。再看戒本，二三页，几事违背精进度？先看一下科判表，违背精进度，看第四页，这边有三条，十九、二十、二十一。精进，精就是用功加行。就第一条呢，就是更衣啊，就是第十九条，他染心欲重戒啊，是下列的加行啊。染心欲重，那你就没有办法精进了。再来第二十条，单着睡眠，那你就是根本就在睡觉啊，打瞌睡了，全无加行了。再来第二十一条，虚谈气使，就是谈话聊天啊啊散乱了、啊、那就是贪恶的劣行，所以就违背精进度了啊。好，我们再看二三页十九条，
违背净净度。更一，染心欲众戒。第十九，若诸菩萨安诸菩萨境界律，贪着共事，真上利故，以爱染心管欲土众，是名有犯，有所谓是染毁犯。无畏犯者，不贪共事，无爱染心管欲土众。好，那精进度啊，精进是不厌不倦的啊，不厌不倦，能够加行啊，勤测自己。那这个菩萨呢？受了菩萨戒以后呢，啊，那这条戒呢，染心欲众戒呢，偏重偏指出家菩萨。这个人贪着供养，真上利故，所以他以爱染心，就贪求名利了，管欲徒众。那你在这个蓄养徒众啊，包括在家信徒啊，出家徒弟啊，你呢？不善教育，不善加教育，不指导他的行住坐卧啊，做错事情也不指导他。你让要让他供养，贪着名义啊、哦，那这样呢？是名有犯，有所违业啊，是染毁犯。徒弟呢，威仪不好啦，或是呢，啊、哦，这个，做呢啊这些不如理呢不如律的一些事情呢，你也不指导他啊，害怕人家呢离开啦，害怕这个弟子不再服侍你啊啊，他的贪这个供养，人家服侍你也是一种供养。所以这个蓄养徒众呢，佛一教经讲啊，譬如大树，众鸟集之啊，则有枯者之患，那就是你不能再呢好好这个再用功修行了，因为这么多徒弟啊，这么多信徒呢，啊，挤在一起就把你压扁了，啊，所以智者大师呢，他原籍他讲啊，我若不领众呢，啊，自己好好修行呢，可以净六根呢，啊，那现在领众修行呢？为他人来损伤自己啊，只得五品弟子位啊，啊、嗯！所以这个没有办法呢，啊，这个好好修行呢，那这个是违背净净度啊，所以这边呢是违背净净度，哦、嗯。所以这个爱染心管欲徒众啊，啊，就是我们呢现代的啊这个管理的方法啊，你不可以用那种爱染心呐、啊，啊，用名位了啊，用利养呢，把自己限制住了。啊，所以我们将出家的人财色名食睡啊，名利啊，权色啊，有些人不爱不爱利呀、啊，啊，也不爱财，也不爱色的，可是他有一点，他没办法，他要有权利，他没有名位都没有关系哦，可是他要有权利。啊，这个女众也是很厉害，你只要有一点沾沾边，她一定要管一件事情，没有给她管了，不得了的事情，所以这叫权力啊。所以我们呢，欲界众生，我们都会攀缘一些事情啊，啊，否则我们活不下去，你知道吗？啊，我们没有攀缘一些事情，我们是活不下去的，
就在三界当中，没有攀缘到一件事情，你就解脱了，所以一定要攀缘到的。可是这个目标呢，跟方向就不对了，所以这里呢，就不能够精进用功了，所以这里贪着是共识，这条界这个比较属于啊，警告这些有徒众的人啊。所以以前有一个弟子呢，堕入这个龙身呐、啊，他师父呢坐船呢，在船上呢，他呢就很气愤呢，要抓他的师父，说没有好好教导他，让他堕入了畜生道。所以在告诫我们，当师长的呢，不可以呢不管教徒弟了啊。好，无违犯，无违犯者不贪共事，无爱染心，管欲徒众啊。那这个师长啊，有教授的功德呢啊，传道授业解惑了。他不是要爱染心，要得到弟子的啊恭敬礼拜啦、服侍供养啊，那弟子依止师长呢，他呢不违背呢啊师教，那这个师长要教导他，所以这个是啊他不没有这样贪染心，那他收徒弟呢是要让佛法兴隆的，这个就是可以的。好，再看。二十，单着睡眠界。若诸菩萨安住菩萨境界力，懒惰懈怠，这个惰呢打错了，错字了，懒惰懈怠，单睡眠乐卧，单睡眠乐卧乐已乐，非死非量，是名有犯，有所谓是然违犯。这个这条戒呢，是他睡觉就不用精进了嘛，他就入座功定了嘛，他这个一定呢，这一定一千年啊，所以这个以前这个谁啊？阿那律啊，阿那律呢？出家的时候呢，常爱睡眠呐、如来喝者啊，睡觉睡到呢，最后呢，两脚长伸呢，向着佛啊，被佛呵斥啊，说你以后到最后变成畜生道了，还两只脚睡到呢佛的前面去了。他被佛呵斥了以后呢，七天就不睡觉了啊！这眼睛不闭下来啊，眼睛就瞎掉了啊！因为眼睛以睡眠为饮食啊。那个佛呢，怜悯他呢，就教导他照明金刚三昧，后称为阿罗汉了啊，天眼第一啊！所以这个。睡觉呢，它会障碍我们修行，所以这个懒惰懈怠啊，单睡眠乐，就沉迷在睡觉的快乐，卧乐、倚乐，有倚靠的快乐。那睡觉也不能说不睡。可是呢，你非时非量，就是 不按照这个时间而睡，或是那个不知量、不节制啊，你真的有病当然是可以睡啊，或不节制，那这样是有犯，有所谓是染尾犯啊。有时候你是太过精进了，有些人是太过精进了，不倒单，晚上不睡觉，其实是你是坐着睡。你到了白天以后，你是站着睡，
睡的地方不一样而已，啊，站着也可以睡，坐着也可以睡，你都没有倒着睡，所以你一天到晚在睡，啊，那有没有精进？根本就没有精进啊，啊，所以这里就是我们要注意了，目标是要精进啊，怎么到最后都在睡，啊，这也不对的，啊，所以这个以乐卧乐，啊。你这个就没有精进了、嗯、好，再看无为患。无为患者若遭疾病，若无气力，我们生病了，那感冒啦，这些等等，或是没有力气了，行路疲瘠啊、嗯、在走路啦，太累了，那要躺一下。或者我有断笔升起乐欲，广说如前。那这个单左睡眠呐、啊，啊，如果原因呢，要找出原因，为什么会睡觉啊？我们有时候呢是身体的关系。啊，这个气血不足啦，睡眠不好啦，心神不交啦，种种要看医生啦，看中医啦，这些等等，啊，不要一坐着就睡了，啊，睡到自己都不知道什么事情了，啊。再看二十一条，虚谈气实界。那这个是贪恶的加行，贪恶。若诸菩萨安住菩萨境界律，怀爱染心，谈说世事，虚度时日，是名有伴有所为业，是障为患。若妄念虚度时日，是名有伴有所为业，非障为患。那你谈说这个世间的事情，世俗的事情，那这个世间的事情呢，世俗的事情呢，有时候呢不是呢跟佛法太相关的，结果一天到晚虚度日子啊，你就善法减少了，恶法就增加了。你没有用佛法戒定慧呢，一定是恶法的啦，啊、哦，一定是贪嗔痴的，跟它相应的，因为我们的心一定会攀缘的，所以我们如果不攀缘戒定慧呢，一定攀缘贪嗔痴的，所以这个心就会住在那边呢，虚度日子了。那这样是有犯有所为业，是然为犯。如果忘掉正念啊，虚度日子，那这是非染为患啊。再看无为患，无为患者见他谈说护彼异故，安护正念虚语而听。这是第一个，就是他们在谈说呢，也是世间的事情了。那我们、这个暂时呢，啊，护他的意识呢，这个安住正念，啊，就是一下子呢听这样子而已。安住正念就好像看门人呐，啊，我们不要太放逸了、啊，我们的心还是在。正念上啊，你念佛啊，念法啦、啊，啊，念身呐、啊，啊，这个心呢，在这上面不要放逸啊。那这样听啊，这样还不犯。若是希起或暂问他或答他所问，无所违犯啊。
这事情比较稀奇呢，暂时问他啦，或是回答他啦，啊，这些也没有关系，啊，这个是，稍微谈论一下，啊，可是我们的念头呢，还是有安住的，那所以这个是，不会把这个时间都耗过呢，都没有，啊，在修法了，啊，所以这个是不犯的。那这个安住正念，所以这个精进度这边就讲完了。这精进度呢，其实就是要我们相续安住正念，你才会精进嘛。所以我们释迦牟尼佛啊，精进度第一啊，过去、现在、未来的诸佛呢，都不如他的，他精进第一啊。啊，所以为什么他能够超越这个弥勒菩萨啊？因为他精进第一啊。那这个能够相续安住正念呢？啊，这个才有办法除掉烦恼。我们看一下讲义，25页。看乙三安住正念呢，这边《维摩诘经》有一段经文呢，很重要啊。这段经文呢很重要，把它背起来啊，因为它是在讲整个的呢啊，除掉妄想的根本的重点呢。我们堕落生死呢的原因在哪里？这个文殊师利菩萨问呐、啊，说生死有畏，菩萨当何所依？菩萨呢，你不入涅槃，又在生死当中啊，看起来呢跟众生在结善缘呢、啊，度化众生，累积资粮，这是很可怕的事情啊。所以这个菩萨平常你要依止什么？这个你才有办法呢，继续在无量劫当中去度众生呢、啊。我们说我们凡夫叫做攀缘呢，因为凡夫不知道什么是正确的。菩萨呢，他就依止了，他一定说依止正确的。啊，那所以啊，维摩诘居士他就回答说：“菩萨于生死位当中，应当依止这个如来的功德力。我们念佛念阿弥陀佛，也是一直如来的功德力。我们念法啊，我们念大般若经、金刚经，念法。”我们念戒，这也都是如来的功德力。那这样啊，你就不会呢，因为你都要依止如来的功德力的时候呢，到最后要，所以这边呢，就是依止佛了。啊，因为我们要成佛道啊，那他就再问了：菩萨欲依如来功德力，当于何住？那我心要住在哪里呢？才有办法得到如来功德力的加持啊？回答：菩萨欲依如来功德力者，当住度脱一切众生。啊，我们说佛道啊。佛道无上誓愿成，那这个众生无边誓愿度，
你的心呢是要度脱一切众生，为了一切众生，没有我了，没有我了。再问，欲度众生当何所除？为什么要度众生？干什么？要让众生没有烦恼，除掉他们烦恼。又问，欲除烦恼当何所行？你怎么样除掉众生的烦恼啊？回答，当行正念，要老老实实修行，在正念当中呢去修行，这个正念。那说如何云何以正念呢？你要怎么样行啊？这个怎么样入住在这个正念？回答，当行不生不灭。所以我们前面是烦恼无尽誓愿断，当行正念就是法门无量誓愿学啦。所以这边里面都有四弘誓愿的。那这个当行不生不灭，你的念头要在哪里？在不生不灭当中。还有在问说，何法不生，何法不灭？回答，不善不生，善法不灭。不善就是恶啊，恶法不要生出来，善法不要灭掉。这边我们讲不生不灭呢，有两种解释啊。在理体上来看，那偏不生不灭。可是他如果从我们人类下手的话呢，啊，这有些呢，他也可以呢安住在这个善法当中。所以这个不生不灭呢，这边讲的呢是属于比较世俗地的不生不灭。我们说呢，啊，这个，所以他讲事，讲事相的不生不灭。如果讲理观的不生不灭呢，就跟这个啊，所以有两种。这边讲善，啊，善法不灭，不善不生，就是这边就是断恶修善了。所以我们断恶修善是在事相上来看，断恶就是让不善不要生出来，修善就是让善法不要灭。那这不是戒律吗？所以在事相上来看呢，我们说呢，在事相上来看呢，菩萨才是真的不生不灭。阿罗汉呢，他不善不生，阿罗汉是断恶了，见思恶惑的烦恼都断掉了。阿罗汉他入涅槃，一入涅槃啊，善法就灭了。因为你入涅槃，你不可能再汲取善法的资粮啊，入空寂啊，一切都寂灭了。所以阿罗汉，如果我们从事相来看呢，这边的定义呢，那他善法会灭掉。所以只有菩萨呢，他呢不善不生，他断恶又修善，因为他又呢，啊，这个在生死当中度众生啊，他善法又一直在累积啊，他不入涅槃嘛。所以在理体上来看呢，三圣同坐解脱船呐，都是入不生不灭，只是约理体来看呐。但是在事相上来看，为什么我们讲声闻忍小圣的阿罗汉他入偏空涅槃呢？因为他得无生法忍啊，可是他得无生呢，可是他善法也没有再生了、啊。
什么都无声了，所以这样呢就会呢落入小圣了，他不能够成就佛道。所以我们呢这边呢，你要断恶修善，而且你要行这个菩萨道，积聚资粮，你要跟菩萨道这样来修行啊。所以我们要知道这个方向，这个方向其实也是不生不灭。再问后面就在追究呢，能安住正念的原因在哪里？为什么我们一直修菩萨道啊？六波罗蜜啊，精进波罗蜜啊，忍辱波罗蜜，为什么能够一直无量劫在修行？原因在哪里？那你不能够行善法的原因在哪里？下面再问了、善不善孰为本？为什么你会造恶？为什么会造善？到底是谁在做主的啦？以哪个为根本呢？因为你要找出这个原因，为什么你会有恶？为什么你有善？为什么你有分别？这根本原因在哪里？或者你不晓得怎么样安住你的念头啊？回答：身为本。我们前面也有讲到了，这些呢，在忍辱度里面，前面也讲了，你的身见呢、都是我的身呢、这五蕴身呢，我们都是用这个五蕴身呢来想啊，要吃得好，要穿得好呢，要睡得好呢，要享受啊，所以就去贪人家的钱，贪人家的色，五蕴呢、要这个身体快乐嘛，身体要快乐，你就产生五欲啊，财色名食睡了。要柔软细滑啦，要呢这个威风凛凛啦，要有名啊，要有名望啊，要七财子禄啦，因为这个身体才会快乐啊，对不对？要化妆打扮得很漂亮啊，都是为了这个身体啊。那这样就会造恶造善去了。再问，身孰为本？为什么你会执着这个身体呢？你一个一个观呢、就是欲贪为本，贪欲啊，你才来投胎转世啊。再问，欲贪孰为本？回答：虚妄分别为本。那也是因为虚妄分别呢，产生了爱不爱呀、那虚妄分别又以什么为根本？回答：颠倒想为本。颠倒想，没有说有，有说没有。所以我们前面是攀缘思虑啊，这边呢，你的虚妄心呢，我们说呢，六尘缘影呢，这妄心以这个六尘缘影为自心相，四大假合为自身相。六尘为缘影呢，色受这个身香味触法呢，色受想行识呢，你以为就是我的心呢，就是我、眼对色啊，耳闻声，那就是我这六尘缘影就是我的心呢、我的心在哪里啊？我现在在想什么？我听到什么？我看到什么？这颠倒想，这虚妄分别了。那颠倒想孰为本？回答：无助为本。你怎么会颠倒起这颠倒呢？无助为本，根本就是这个心啊无所住啊，结果我们想要住在一个地方，你就会有分别了。心本来是无所住的，结果无形无相的，结果我们的起念呢颠倒想，就是无要变成有啊，就颠倒了、要住在一个地方啊，所以为什么要投胎转世？因为起一个颠倒想，想要住在一个地方，就是要那个攀缘心，这个是讲越来越微细了其实无住为本啊。那为什么无住为本呢？无住孰为本？这个心本来是无住啊，我们说心无所住，
那无助呢以谁为本？回答，无助则无本，无助就没有本啊，就本来如是啊，法尔如是啊，啊，所以我们这个凡夫呢，知道这个体性，这个生灭心的体性是什么？我们现在这个攀缘心，这个体性是什么？是无助啊，是空性的啊。所以无明的烦恼呢，我们的无明烦恼是从颠倒想开始嘛，那也是无助啊，那也是呢不可住的、啊、不可得啦、啊、所以我们诵大般若经呢，不是讲不可得吗？不可说吗？毕竟空吗？啊，无染无故吗？那所以呢，当我们了解这个道理的时候呢，你反过来推啊，那所以我不要再虚妄分别了，我不要再起，我因为虚妄分别分男女啊，爱不爱啊，你就贪了，一贪你这个身体就无蕴身就产生出来了，无蕴身产生出来就造业了，造善造恶了，所以你从后面呢推，再往前推，到最后呢，你当然落入生灭相了，生出我执啊，很多呢啊烦恼啦、啊。所以我们现在反过来知道这个都不对的，我们的心就有办法安住在正念。我的心原来是在这里啊，应该在法上啊，这才是我真正的心啊，无助为本啊。为什么还要在这个六尘缘影当中把它啊，财色名食睡，当做我的心呢，当做我的身体呢，所以这个烦恼就不见了。我才要、哦、我要积举呢善法，这善法是佛，我们依止的是佛的功德力，我们修的是大圣的法，所以我们这个六波罗蜜呢，我们就会一直呢无量劫呢，无量劫是分别出来的，我们不会讲无量劫、啊、所以是心无住啊，所以无我相、人相、众生相，我们不会再起这个心去执着那个时间相、空间相、人我相了，所以这个正念呢就会一直安住下去。修六波罗蜜，度化众生啊，灭一切众生而无一切众生想啊，啊，令一切众生入无余涅槃而无众生得入涅槃啊。所以这个就是呢，当我们在修观的时候，修这个菩萨道的时候呢，为什么你可以精进？你要有这个般若智慧啊，你去观照它啊，是不是？所以戒律是在讲出这个总纲啊，经论呢，你再看看啦、啊，因为这个事实上。这里跟戒律也是有关系的。好，我们时间到了，就讲到这边。向下文昌，未来日回向，愿以此功德，愿以此功德，普及一切，普及一切，我等与众生，我等与众生，皆共成佛道。